大力点第五章，这次应该就是最后了，对不对？一次应该可以玩得完。19762004。一个面具就放这边这样啊。该不会已经变成日后了，还是怎么样啊？我们现在是在莎莉死了之后，然后开始回忆哦。然后这个萤幕会跳成全萤幕，然后我再用成视窗化，这个没办法的事情了。他们程式就是这样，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。所以换关卡就会看到跳一下跳一下这样。陶德逃离病院五个月，鬼教堂下面。也被抓了，想不起来了。啊，但他这个故事到了后面，是不是一直引导向弟弟有一个邪教组织？而且中文的，你们可以自己看一下。找到陶德，把那地方炸飞。要同个哇！他们为了陶德，为了朋友们，大家都要准备卡崩了。到时候一定要有一个人留下来按开关，对不对？一定是这个尼尔，你们信不信？我没有玩过，但是我就是乱猜，我就是有这个预感，你们知道吗？哇！邪教笔记被黑暗感染，由弑神者引起。大约看一下啦，黑暗蔓延，陶德失去理智，跟着邪教逃出医院，这有时候第四集跟第五集其实已经隔很久了，有些细节想不太起来了。上面这台是不是 GameCube 啊？里面有个人啊！干咕噜哦！哈利波特没有那么恐怖。哈利波特在与伏地魔最后一战失利了，身体整个歪曲变形，变得像咕噜一样的生物，住在楼梯底下。关于 Maple 败坏的笔记，那从第一天，这个 Maple 是谁啊？为什么我想不起来啊？他是为什么变成这个样子啊？Maple 变得很难沟通，外表开始改变，一直在尖叫，发出臭味。被关在楼哪里啊？这密码我想不起来了，还是要重找。那他自己会按哦。陶德的笔记，不灭蓝焰在夜幕中闪烁，定断之子挥舞非凡的光，穿透黑暗。啊！弑神者前议会成员，定断之子是谁？太屌了吧！他怎么研究到这么多东西了？包裹，对，我是说拿热汤是 Maple， 问你是 Maple 这个人，我根本想不起来到底是哪里来的。邪教神秘线人寄了锥形物体，陶德葬放在小棚，
屋，嗯，他在地下神殿找到的。好，该不会是要他死人复活，变成杰森？嗯，不会吧？达利，我有点事要告诉你。好，敖德找回来的锥形体会帮我们找到沙利吗？古老预言，嗯，锥形体有三个会让邪教灭亡。情报指向沙利是阻止他们的人，禁断之子哦。不要放弃他，艾希，你要去找他，他已经死了。把树屋烧了，去了黑暗空间。死掉的人就会卡在他死掉的地方，永远没办法超脱这样子。每晚都会来看烧焦的树，那就这样消失了。没有啦，到最后会像那个一些动画的结局的时候一样啦，就说主角要跟魔王对战的时候，在最后快死了，快打被打败，有没有？好朋友的灵魂就飞出来说：“沙利，你要加油啊！我们都在你的背后。”这样。尼尔是那个欧郎，哈利波特，越看越像哈利波特。丢，我带上了尼尔袋子里的炸弹。好，我靠！惠尔族传说，原住民部落，嗯，其家族诞生自一只巨枭，乘夜色而下，在森林中与男子交合，生下一个美丽少女。啊？原住民的故事怎么那么怪小？255名儿童跟成人在北美地区被杀害，跟邪教有关。255名儿童，沙利这个游戏中这个邪教，他要把它形容的势力很庞大，然后权力很大这样，然后做了很多邪恶的事这样。他叫我找尼尔啊，尼尔在地下室啊。麦克怎么跑掉了？干，糟糕了！信，Ash他们挟持了 Maple 和尼尔，你要快点行动。谁给我的信啊？是那个什么邪教接线人、邪教间谍给的信。趁机溜进之前提过的入口，小心潜行。四根支柱，四根支柱炸掉。好，炸弹粘在湖后面。嗯，有平面图。哦，会不会很难走啊？还是说他自己会到啊？这下靠北了。这个下面这么大的邪教会堂，啊，警察就像死了一样，每个人都没看到。
对吧、啊？但有人呢、欸，我放了吗？这会被看到吧？直走也有一个，到底转。终极降临，这个有没有记录啊？如果被看到会怎样？被抓去生产邪教子弟兵？哎，我没有靠很近啊！这边再继续走下去吗？地牢，你有哎、欸？你是怎么进来？好，麦Apple在隔壁，陶德在这边。钥匙在守卫身上。阿辉小宇宙拿到钥匙，两个也不可能控制得了 Maple 和陶德。好，执行 B 计划。哎、欸，他真的要把遥控器交给黑欧郎是不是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哇！等一下哦，这是谁啊？这是我们的线人哦。这些人都是死亡之愿。一心求死、欸，哎、欸，他们真的就这样炸死在里面了？但不会吧？他没办法按呢、欸，搞屁哦！三个三角形排成这个样子，让我想到奇幻小镇。开始了、哦，死人复活第五集。嗯，我现在是在哪里啊？我是什么？一坨屎！你超然无限。你沉沦破碎，现在要原力觉醒，是不是？你要臣服于梦境之下，嗯。可是我都已经死了，我到底是我在哪里啊？你无所不在，同时又虚无缥缈。妈的，算了，讲什么东西听不懂。我就是宇宙。你们知道吗？沙利脸现在就卡在一个有跟没有的空间呢、啊，存在与不存在之间。白色房间，嗯，这边是要干嘛？角色不能跑一下吗？哦。是 Gizmo 是不是啊？许愿神是不是？吉姆，吉姆江神的残像，
装逼。嗯。这吉姆是谁？我也想不起来了。丽莎和拉瑞是他生命中的光，该不会拉瑞的老爸吧？还是他兄弟？还是什么东西啊？名字完全已经没有印象了。其实哦，我们现在在玩第五集，对不对？想不起来之前的剧情，就跟莎莉的现在的情况一样，我们夹在一个好像有又好像没有的一个记忆夹缝中，所以我们不要想太多了，玩下去就对了。弑神者会来侵蚀，还是可以阻止他们。大力是他们灭亡的关键呢，意思啊？灵魂在死后粉碎了，唤醒了潜藏的非凡能力。怎么开始变成有点中二的感觉？可以在不停的世界穿梭。你的朋友 Ash 把装置收集好了，就是那三个 三角形啊。有更多部件在三个世界哦，三个三角形封印在三个谜题中。阿草泥马角锥，死了才能成名，你知道吗？像艺术家一样。好好运用智慧哦。对不起，我没有智慧。一二三，哎，尼姆工作室。特效看起来蛮炫的嘛。右边怎么有个毛怪啊？恐怕搬家还是不太可能，房子已经卖了，放着四年了卖不出去。金巴多，金巴多，那只猫 Gizmo 是对莎莉很大的慰藉。虽然莎莉是个男的哦，我一直对他绑两个小辫子觉得很奇怪，变成卡通化嘞，这是另外一个平行世界啦。哎，爱雪莉的信，哇！放炸弹的啦！好的，这边就回去吧。喂，什么谜题啊？啊，然后嘞？哎，等等，这样陶德的房间是开的吧？对，这个世界线的大家看起来都好好欢乐哦 ，happy happy 的。H 怎么变得这么健康的感觉？乖。1842。5023，怎么那么多密码啊？上面有个145在闪呢、欸。微波炉，三个全部加起来，
你叫我在那边玩加法，我小学没毕业啊。啊，找到了第一个。我在干嘛啊？刚刚看到地下有死人跑起来，那个是我的第一个部分死而复生了，是不是？骨头嘛，然后再来。哟，还真的起来了，起来了！呀呀呀！这个 H 好像一点都不惊讶哎，为什么？这样，这样，照着阴晴圆缺去按而已啊！哦哦哦哦！血肉拼接，从哪里回来的？好恶哦！我们要把沙粒一块一块的拼回来。三，倒杯。妈妈什么时候出院？嗯，他死了，他妈的死了，狗头人，哭了，他把面具拿下来，把面具戴上去。沙粒面具拿下来的脸，我到底有没有看过？粉红色面具、啊，狗头人，哎、欸，3D 耶、欸，封锁咒，嗯，阿哇坦哥坦拉，咒咒虐，黑色就是代表月亮，白色代表太阳。太阳是老二形状，好，搞完在左下。这样，耶、yeah ！嗯，是摆在上还摆在下？怎样？不能用懒觉来记是不是？你们就没有老二是不是？就是这个啊。是西边吧 ，West。达利现在是僵尸的样子了。妈妈，妈妈在游戏中有没有出来过啊？准备好了吗？不知道。嗯，不喜欢我怎么办？嗯，
喂，我想不起来他妈妈是怎么翘辫子的，生病吧？对，这个风格怎么在哪里看过啊？什么旅店是不是啊？温迪哥湖的山洞。鬼新娘，南瓜杰克，伊姆波顿，嗯，这谁啊？坦克呀，老兄，打残你也可以，这个洞穴要干嘛？这到底是谁啊？所有的壁画都是祖先画的。警告：有一只在土地上狩猎的野兽。帮不上忙，还说一大堆屁话。这不是，这张图不就是我现在要做的事情吗？把一个死掉的人复生，这样。哇，这边可以走吗？怪物怎样？吃人。怪物创造了邪教，吃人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又是这个啊？他们每个谜题都要玩这个吗？玩的我，一下就过了。话都还没讲完，而且我发觉莎莉复活的时候，她是穿着电死的囚服哎。东边，没有啊，这不是电死的那一瞬间吗？乌鸦屋。好，不要在那边自暴自弃，赶快想办法吧。冒小，干嘛啊？这个，他是要用血献祭就对了。H 就翘了吗？直接找个人割哦。可是应该要爱的人吧，有关联的人吧，不是说是一个路人吧？以前的回忆。而且这段故事哦，一直从扎利小时候一直到他大，到底经历了什么狗屁东西啊？第一瓶酒的回忆是拉瑞，眼镜是陶德。H 在他的印象中，为什么脸这么恶心呢、啊？这脸是画错了吧？
他一生的朋友啊。下面都是他死掉的朋友，哎，还有朋友的家人，还有他老爸。抓紧力量，欧西利斯之刃。妈小，这该不会是灵魂附身到 H 身上，用 H 的身体复活吧？这也太糟了吧！麒麟臂，哎，合为一嘞！一半是沙利，一半是 Ash， 这样啊？你要成为我黑暗中的剑哦！两个人就这样子结合了。哦，我还以为会有更帅的动画，就是手这样挥啊，好爽啊！神眉寄生兽，直接前往神殿啊！这个神殿的大门都没有人守哦，那这想进就进哦。我要去挥谁啊？人怎么都不见了？这边的炸弹还没爆哎、欸。嗯？这怎么挥啊？我都关了。就每换一个地图，我就按一下，烦死了！哇，这风格太多了吧？嗯，第一个议员是小群原住民聚集起来，弑神者，嗯，惠尔的一个派别。这个神殿从300年前开始就在了，上面建成教堂来隐藏神殿，然后吸引成员啊。嗯，禁断之子在预言中出现，嗯，爱迪生公寓就是莎莉他们住的那间吧？跟父母与议会达成协议，孩子出生后获祝福，成为无尽尊者的接触口。啊？成功召唤第一个暗影，星际捕猎者很凶残。啊，国旗天尊哦，嗯，这什么鬼东西？对啊，这什么鬼东西啊？这什么东西啊？这样吗？那个保险库我还没 A 到哎、欸。保险库应该有密码需要找吧？在笔记里面吗？五号，这是啥物物件啊？我感觉好像还缺了四个部分，还是什么？这完全不能动哎、欸。那边是装组装道具，那个不是 A。出来就没了，干什么东西啊？1983。你和拉瑞一定会因为我的离开而痛恨我。恐吓，如果我不加入，他们就会伤害你们。他妈妈是因为孩子先生被威胁，所以才加入邪教。
是妈妈，这是爸爸啦。哦，爸爸写给他老婆还有拉瑞的信啊。这见鬼的邪教在跟自己不能理解的强大力量交手，希望拉瑞能够原谅我。好，就这样。因为我没有拿到什么好东西啊。我回来了，开了，没有啊。来嘞！哇，陶德在那边呢！哇，怎么一堆人都被献祭了啊？为什么这边那边掉的是黑人？哎，陶德还有其他是谁啊？终极降临要来了。干嘛战斗啊？我靠，这打一下人就烂了，力量太恐怖了吧！这个人是完全被打成烂泥耶！沙利的力量很强哦。这干嘛？陶德，我怎么想不起来这个人啊？好有印象，这不是拉瑞吗？这拉瑞怎么变成这个样子啊？拉瑞的鬼魂树屋烧掉之后，在虚空迷失了，待了很久的时间，他变成贤者之类的。他等于是在死亡的空间中回荡了很久，然后外形变老了这样子啊。奇怪的树，树根是星际宇宙什么的，有生物围着他跪拜。母亲树，全面启动，盗梦空间啊。拉瑞，第三的事，哇，不用说了。所有人的灵魂被毁掉了，陶德说的二次死亡是真的，灵魂会融入虚空中，然后没有了，消失。就说我们死掉之后，灵魂会存在世界上，但是你的灵魂还是可以被再消失一次，这样。音乐出来代表拿到神器了，结果到了最后还是要用音乐来解决事情哦，不是用什么星光榴莲斩之类的。星光榴莲戟，为什么我可以把他们都吸收了？超时空要塞干嘛？那是要砸下来还不砸？有我打到吗？避雷啦！这个人物其实在操作不是说这么灵敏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是在打 boss 的蛋蛋，是不是？干嘛？这家伙其实是帮助我们的人嘛，他就趁机上去补刀啊。可是这个大主教看起来不像是能够戳得死的样子。他是他儿子，干！壮烈的牺牲。怎么到了最后变得好悲极哦？你们觉得嘞？要引爆吗？引爆下去，我们不是全部死光了吗？这边为什么要选啊？不要，我要选择最艰难的路。吸什么东西啊？
那大队怎么这么多东西可以吸啊？吸星大法，撑住啊，老兄！哦，呵呵呵，大其实不太好操作，没有说很灵敏，你们知道吗？人物其实会滑，你们知道吗？这有点滑滑脚，而且攻击按下去是要过大概 0.5 秒的延迟，它才会喷射。操作各种走路跟攻击的时候，会有一点点的延迟的，因为这是用绘图方式在表现，你们知道吗？所以你需要早点做出反应，对，稍微的这样子。永垂不朽。哎呦！我靠！哎，我被碰到了。没有升过来，不是啊，刚刚都还没有升到我头上，我就爆炸了。要打他已经被剥皮的那一部分，这样了，金哥剥皮啊，懂不懂？在干嘛？恶魔的椅子。哎呦，这个粘土人做的好恶哦！这是啥小？日神者，道物主在我等腹中腐坏，力量等于在血液中流窜。豆豆挤豆豆啦！我不相信。破碎灵魂妄想制止无可避免之事。永生不衰，超越神明啊！人类最终形态就是一颗痘痘啊，好烂哦！又要用音乐战斗啊？有点来不及的感觉。死守的一个，这小游戏也太多了吧？玩到头晕脑胀的，这怎么操作了？那不就左右而已吗？这边还有分，这是360度的呢，太多角度了。这为什么人不能动啊？这边打边发射，这样不行哦。东方有没有玩过啊？击败三眼神。好冷，这一点点的延迟让我好像白痴一样。音乐的力量就对了。哎呦 ，H 把手伸去哪里？伸进哪里啊？等于是人界、灵界还有虚无界
三界同时把邪恶魔王打爆了这样子。而且我在想啊，如果我一开始就选择按遥控器，是不是大家全部死光啊？什么陶德什么，大家都炸死了这样。拉瑞，按引爆也要打啦，应该是吧？那么老，陶德没有死。可是这样子，莎莉跟 Ash 合在一起，哎，那好怪哦。裤子脱下来，发觉长了一半老二。哈哈，真的，好像阿修罗男爵一样啊！莎这个 Ash， 以后就改名字了啦。哇，雷雨走了。那这个邪教组织就这样爆炸了。其实我搞不懂我们到底阻止了什么东西耶。他说是星际猎兽还是什么东西啊？没有了，没有后续啊。这故事感觉有点突然结束耶，你们知道吗？虽然已经进行了，就是说五集的剧情了。但是这个结局突然就有点少了一个后续，你们知道吗？就是打爆星际怪兽，然后就成功喽，这样子啊？对啊，有点少了些什么哎，应该要有一个后日谈才对，这样子，你们觉得呢？我是真的觉得要有个后日谈啊，就是说 ，H 扶着陶德回家了。那过了三个月后，大家身体都恢复了这样子，然后 H 也习惯了阿修罗男爵的身体，然后三个人还是一样跟好朋友一样，过着自己的生活，然后想着之前邪教爆炸的地方留下来的洞，怎么警方也派人去调查，但是却没有报道什么有意义的新闻。讲完了之后，对不对？在 H 跟陶德、莎莉三个人黑皮的画面就慢慢拉远。然后拉到那个教会的洞里面，然后一路看下去，然后就看到了，比如说刚刚 Travis 杀他老爸那把剑，对不对？插在地底，然后大教主的尸体突然又动了起来，这样子之类的，给一些可以想象的空间。这样直接打爆的话，反而就有点好像有点太直接了，对不对？封印在圣修亚，对对。灵魂石啊，懂不懂？黑色的灵魂石，他把大教主的灵魂石拿了起来，镶在自己头上。这个游戏不知道会不会再出，比如说《莎莉莲》二代啊什么的，等到时候再看看。中间还蛮好玩的啦，风格好多、哦。那我先关掉了，《莎莉 Face》大概就结束了吧，到这边，等他看有没有续作啦。